家听说过这个世界上有真实存在的魔法学校吗？不是霍格沃茨里的哦，它是真实能够招收学生并且教你学会超能力的。这个学校里面，学生他可以用意念移动物体，他还可以学会穿透墙壁看到另一侧有什么东西，他们甚至能预知未来，还可以远距离去通过意念来进行沟通，是不是很像科幻电影或者是童话故事里的情节？但是这样的学校是真实存在的。在1929年的时候，也就是在昭和初期，有一位天乐法师，他创办了当时的这么一个超能力养成学校，给他取名叫帝国神灵学院。这位天乐法师很传奇，他的传奇从他8岁的时候就开始了。那时候他还是个小男孩，但是他似乎身体里住着一个很老的灵魂。他有一天煞有其事地跟他父母说，他要辍学，他不读书了，他要去山林里面修行一种通灵的法术。他说他要实现他长生不老的目标。他的父母非常的惊讶，但是基于他非常顽强的长期坚持的一个请求，爸爸妈妈最后还是同意了。当时还只是8岁孩子的天乐法师就一个人进入了山后面的森林里面，开始了独立的修行。他在里面一修就是10几年，等他20多岁出来的时候，他很多神迹和超能力在当时已经是非常出名了。30多岁的时候，这位天乐法师突然又做了一个非常令人惊讶的决定，就是他要开设一所学校，这个学校能够培养超能力者。他办这所学校呢，据说他有一个伟大的目标，这一群具备超能力的学生，他要在和平时代能够参与建设国家，可以在战争的时候可以替国打仗。听起来这个目标好像很远大哦，但是呢，就这么一所学校在当时居然得到了官方的支持，甚至还有很多大企业家的赞助，在里面资质非常好的学生甚至还能够免除学费，还能够得到奖学金哦。那么在这个培养超能力的魔法学校里，学生们都学什么呢？天乐法师自从创办了这帝国神灵学院以后呢，他就被后人称呼为新校长。据后来毕业的学生回忆啊，他说新校长他有一个超能力教给大家的是什么，就叫石化术。他可以通过一种法术让自己的皮肤变得坚硬无比，就像石头一样。在下面这张照片里，我们可以看到当时还很年轻的新校长啊，拿着一把锋利无比的刀抵在自己的脸上，但是他的皮肤一点都没有受损。还有一些学生呢留下的照片里看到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几个年轻人站在一个刀口向上的刀刃上面，但是脚底一点都没有受伤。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石化术可以让人的身体像石头一样坚硬，刀是割不进去的。除了石化术，他们还有一种法术叫意念搬运术。有一位毕业生回忆啊，就是在有一年的毕业典礼上，大家都聚集到了学校礼堂的大厅里面，但是这个大厅啊，在仪式开始之前空空如也，只有一张很大的桌子，上面也是没有任何东西的。但是就在仪式开始没多久，新校长突然在现场大喊一声，然后这个桌子上就出现了很多精美的食物。事后呢，新校长给大家解释说，他是运用了一种叫意念搬运术，把他提早在其他餐厅准备好的食物呢搬运了过来。更神奇的是呢，传说从这个学校毕业的学生，他都具有一本能力叫做远距离的意识沟通，就是无论这些孩子在世界各地，他们都可以突破地理的限制，在大脑里进行意念的沟通。不过呢，这个神奇的学校只存在了短短20多年。为什么？因为新校长在57岁的时候突然死了。互联网上关于这所学校和新校长的记录资料呢也非常少。但是呢，这短短的20多年也在日本这个超级喜欢研究超能力的国家里留下了非常重要的一个篇章。后来的追随者和新校长的粉丝呢，也给这个帝国神灵学院取了个外号，叫做日本的霍格沃茨。那说到日本的超能力者呢，我们不得不提到几个历史上非常著名的人物。首先要说的就是三田光一，我们在之前的视频里关于孙楚霖的超能力的描述过程中曾经讲到过这么一个人物。还有一位比较出名的超能力者呢，就是日本恐怖片贞子的妈妈的原型，她也是一个真实存在过的人物，她的名字叫玉传千鹤子。玉传千鹤子呢，她生于1886年，是日本历史上第一位被正式报道的
能够透视的一个超能力者，他不仅能够看到人家丢失的东西，还能够帮人找到煤矿，甚至预测了日俄战争的胜利。虽然帮人家找到那个丢失的东西这个能力呢，本身也不是特别稀奇的，因为我身边也有这样的朋友，他可以看到我们平常不小心丢在哪里的车钥匙啊、钱包啊，甚至走失的猫猫狗狗。但是玉传千鹤子他甚至能够看到地底下的煤矿，并且帮一个企业成功的挖到了煤矿，这个也是一个传奇的故事，我们有机会可以讲一讲。日本还有一位超能力者呢，就长尾玉子，他的能力也很神奇啊。他不仅能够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他还能够把看到的画面投影在胶片上，这个有点类似三田光一的意念摄影了。只不过长尾玉子他看到的是另外一个维度的灵体，而三田光一是看到的另外一个星球的背面。日本的科学家包括民间都相信啊，人在3-5岁的时候，他是最容易去显露出他拥有的一些特别的能力的，我们可以理解他为超能力。但是这些能力啊，可能会在7-8岁的时候就慢慢的消失掉。如果他们可以在3-5岁的时候呢，发现孩子有这样的能力，并且去培养他，让他延续这样能力，甚至去挖掘出这个孩子更多的一些能力的话呢，那有可能他这个能力就可以伴随终身，并不会在7-8岁的时候消失掉。所以在日本的一些小学里面，他会有一些人去专门去挖掘这样的孩子， 当他们挖掘出这样的孩子以后呢，就会把他们集中在一起进行一些课后的培训啊，假期的培训。如果有机会遇到的话，你会不会送你的孩子去呢？说到魔法学校，我们都知道哈利波特的罗琳啊，他说这世界上有好几个魔法学校，他还特意在日本呢安排了这么一个魔法学校。这个学校呢，它取名叫魔法所，它是在日本南硫磺岛的一座死火山上。罗琳说这所学校的建筑啊，是用纯白羊脂玉建造的，它是一座华丽的宫殿。里面的魔法学校的学生们穿的校服是有魔法的和服长袍，这个衣服呢会随着孩子的身形和知识量的储备而改变大小和颜色。虽然这个魔法所只存在小说里面，但是在日本有一些魔法的爱好者还真的建立了这么一个网站，它叫日本的霍格沃茨。这个网页上还说啊，其实日本在234年就已经创立了这么一个学校，当时呢这个学校取名叫三田国魔术师学校。他们现在还在网站上详细的列举了怎么去入学，他说这个孩子呢必须是10岁以上的，他必须是日本的公民，要通过乌鸦递送的方式收到录取通知书。他们甚至还详细说了普通学校的孩子如果想转学到这个魔法学校，他需要具备哪些能力和特质，还需要写一封什么样格式的录取信，还写得煞有其事呢。